1982年7月，这位创作者在日本箱根雕刻之森美术馆展出。当时的产经新闻总裁、雕刻之森美术馆馆长入内信荣特别撰文介绍，阿三悟是雕刻之森美术馆开馆后第一位邀请的外籍画家，是台湾西画的鬼才。非洲人间礼赞无炫山的世界展是阿三悟在旅行非洲后所创作的新作品。入内信荣在文中忆及1978年初见阿三悟作品时提到，他的画受超现实主义的影响，以光的动感刻画大都市的幻想风景。如今他的风格一变，三原色所表现的非洲大地和人间色彩鲜烈有力。当时展出40件作品，大部分是100号以上的非洲系列，其中最大幅的作品是《快若余生》，为1000号的创作。该画作是以非洲人的生活为背景，描绘老鹰相争食肉，地上饥饿的男女也等着肉从天降的生殖欲望与搏斗。阿三悟为了绘制当时创作以来最大的一件油画，他借用树脂工厂的厂房3楼仓库作为临时画室。创作时要忍受通风不佳、充满霉味的环境，为因应超过1层楼以上的画面高度，必须借着高脚椅作画。有天深夜，阿三悟从高脚椅上摔下来，压扁了2桶油彩，并造成腿部受伤。短暂昏迷苏醒后，只能躺在地上数小时等待救援。展览圆满结束后，雕刻之森美术馆也收藏了当次展览3件以非洲为题材的油画，包括120号的小憩、西非人和100号的正装。馆长入内信荣并在会长当面邀约阿三悟，10年后再于该馆进行个展。从这些展出的作品里，我们不难发现，创作的主题都是在非洲旅行时原住民的部落所见，率真的族人生活场景也都跟阿三悟的童年生活印象相仿佛，像是母爱、姐妹、母与子、一家人、部落女子、男女情爱、顶水聚会、嬉戏舞蹈、男人与打猎、酋长与战斗、动物与大自然等。由于深入这些母系社会的原始部落，阿三悟白天在部落里几乎都会看到女人带着小孩，不是姐妹聊天，就是在顶水工作，亦或是舞蹈情爱、孩童嬉戏，因为大部分的男人都去战斗或打猎了。阿三悟的人物画像很多时候都只有画脸或是头，因为阿三悟觉得脸是一个人记忆的焦点，而且人的表情也最丰富，头是一个人最重要的象征，是令人最印象深刻的。看到这里，可以知道阿三悟是一个台湾出生的画家，在去非洲之前，似乎有着不同的画风，而且当时在日本也很受欢迎。但是为什么正在日本高光时刻的他要选择离开，而去当时物质条件落后的非洲？是有什么不为人知的原因吗？而为什么日本重量级艺评家赖木生一赞许此时阿三悟的作品有辨识性的个人独特画风？又为什么雕刻之森美术馆馆长入内信荣要跟阿三悟这个台湾西画的鬼才定下10年之后举行个展的君子之约呢？台湾和日本同时位于西太平洋上的岛屿，虽然在地图上是很近的距离，不过阿三悟到底经历了什么，才从台湾航行来到日本？这种种的疑问，我们只能从阿三悟的童年开始，慢慢的阅读他的创作人生。从这个过程中，除了可以找到这些问题的答案，更是可以让我们找到现在的阿三悟。